会思想，自己会想，有啥一切降仙才会降仙，诸佛陀如来是真故假，是故假，如故假，不狂故假，不隐故假。诸佛陀，如来说的话，诸法无实无虚。诸菩提，若菩萨心不无法，理行大事，如云一暗，即无所见。若菩萨心不足法，理行大事，如云如雾，即光明相，见庄中现。诸菩提，当来之际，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如此经修持佛像，即为如来。依佛智慧，色知是如，色见是如，皆是清净无量无边功德。